寡人終有一日必掌大陳8萬雄兵，打平六國。今日你係選擇做個傀儡，定係做個真正嘅王？仲以為你可以一世壓我頭上？寡人終有一日必掌大陳8萬雄兵，打平六國。周國餘烈高接韓魏聯軍，猛攻大陳邊城，守捐潰退。邊境危局，本王親赴前線，收攏邊軍，擊退聯軍。呂拔眉，邊境之亂是你送我嘅第一份兵權，可我冇想到暗處竟有人想行刺寡人。就憑你也敢行插針？眾將士，隨我殺！殺！眾將士，隨我殺！太后下旨，欲立呂黨為草，廢黜嬴政。密信藏有太后呂不韋私通鐵證，借嬴政之手顛覆大清朝堂，獨霸後宮。誰要廢我大成草軍？寡人要嘅是一個真正嘅大清。周國氣數已盡，天下終歸一統。王師歸來咯！皇上，六國密報盡在掌握，糧草充盈，可支3年。大王，聽聞趙妃妹妹近日又學得新曲，可否獻與大王欣賞？姐姐說笑了，大王日理萬機，豈敢以微密之言擾了大王心神？曾向飛流飛揚身雙紅，曾動宮廷風月仙怪。願我王萬歲歲無疆，福壽康寧。周國氣數已盡，天下終歸一統。天下初定，然南方之患，朕未嘗一日忘之。彼等按兵不動，欲坐收漁利，朕豈會不知？周公今日必亡！大王有命，小國遠向，歲歲納貢。天命在群，周受之死。
大王，你可知臣妾嘅心一半係塵，一半係楚。楚國太子係我青梅竹馬之人，我潛伏大情，只為有朝一日覆滅瓊氏。我就算死都唔會屈服。你只有兩個選擇：死或者效忠大情。寡人內心有限，賤妾願效忠大情。皇上，此乃韓國全境布防圖，若此時興兵，必能事鑒共弊。將士們，隨寡人殺出重圍！身後如家國，死戰不退。肅雕梁楚次元，為這軍法處置。你以為朕真係唔知？終於都係走到呢一步。呂氏餘黨奉先王遺詔，清君側，亂臣賊子，已等咁犯上作蠻。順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大王，呂不韋憂結趙國，大軍直逼咸陽。臣妾知罪，願大罪落宮。楚軍已動，四面危機已顯。李良，水患敢瞞朕？命武安公迎一官出咸府，阻韓魏聯軍於伊伏，另命王翦率上當之眾直搗邯鄲。趙京平原，趙軍百萬列陣死守，瓊軍踢逆壓境而來，大戰一即發。趙方方陣後眾卻兩翼空虛。凡與六國餘孽暗通取草者，罪不容誅，即刻查辦。趙軍主力已被我權見，全軍聽令，合平邯鄲。五國發擒，死局全開。燕楚韓魏趙全線夾擊，為齊國按兵不動。楚使貴國擒五國合縱，因楚而動搖。兵分兩路，合平江南。大王已決意南下，此乃楚國最後時機。六國算咩？寡人便一一踏平。眾將士，隨我踏平六國。眾將士，隨我殺。眾將士，隨朕殺！天下在我腳下。
全間聽令，木球全結。六國聯軍不談一擊。全間聽令，木球全結。全軍聽令，踏平此城。傳朕旨意，盡起王師，踏平六國，一統天下。全軍後陣，準備夜戰。夜戰開始。大赤鐵騎踏平大梁。開城。寡人要你親眼見證大力城嘅賣業。大王饒命！行行霸道嘅為國滅王啦！寡人不理一個體面，自隱還是寡人動手。我大衛先祖出自雞姓，歷國數百餘年，竟然亡在我手，為國宣布滅亡。全寡人渡過黃河，討伐趙國。全寡人趙明渡黃河。天下就在此一度。全寡人趙明，全寡人趙明，我大輯銳士們向趙軍發起衝鋒。大今日破趙，有進無退。大尋銳士，有進無退。今日破趙。趙軍已破，大程銳士追。趙軍已敗，邯鄲已近，大程銳士就地紮營，準備攻城。啊！
王劍，明日清晨傾巢而出，滅趙。墨將領命。大王，鹹丹城旦夕可破。寡人照命，踏平邯鄲。全軍聽令，衝鋒！全軍上情，殺！密將遵命。今日趙國所滅非你之過，就自行了斷吧。王正，燕國距此幾遠？皇上，鐵騎所至，指日可破。前方戰事如何？大王放心，燕地斬塞可下。前方車勢，速去探路，查看附近是否有燕軍蹤跡啊！大王將軍，前方有燕軍，加速行軍。眾將士，踏平敵陣，殺！眼光膀胱一散，迎附近天孫上手，擋我者死！大官已到，燕都在望，傳我將令，三金圍城，明日午時全力攻城，不破燕都，誓不還超。眾將士，聽我號令，達平此城。全軍聽令，隨我上情。大王萬歲！情軍必勝！大王萬歲！情軍必勝！全軍聽令，下平燕宮。嬴政，你好狠！王劍，命你即刻點起大軍，四處搜捕殘餘燕軍，一個不留。墨將領命。勾結六國，撕毀盟約，叛我大城，此罪當殺。嬴政，你饒我一命，我願世代為奴啊！燕國已滅，疆土盡歸大成。王井聽令，着你與軍師即刻班師回朝。天下辭酒歸於一途。密將，願為大王後死。天下盡在護背腳下。
王健，軍身如何？皇上放心，軍心可用，此戰必勝。3天可以回到函谷關啦。大王，前方即是函谷關。王健，前路漫漫，你我君臣當一踏這萬里江山。王師歸來，大王萬歲，請君威武。此乃楚國布防全圖，今獻於王。既須楚人，言從今往後，為王命是從，誓與楚國音斷義絕，以死撫陳。楚國雖弱，然地廣人眾，不可小覷。大王，請舉國之兵，逼滅楚國。楚國冇到，寡人今日便要踏平郢都。齊國暗中囤積100萬大軍，建造巨型戰船，欲漁利天下，伺機一統。楚國今日覆滅。楚國冇到，寡人今日便要踏平郢都。王翦率秦軍水路並進，直北楚境。楚軍巨江死守，言秦軍勢不可擋。此一役，定天下大勢。傳我命令，戰場全速靠岸，踏平郢都。王翦，傳令全軍攻秦。死守城牆，絕冇俾楚軍翻嚟。原梯部隊上，火攻準備，放！全國聽嘅啦！全軍聽令，踏平郢都！全軍聽令，踏平郢都！眾將士隨我殺，可回城頭！全軍聽令，趁勢登城！破郢都在此一舉，死守全部不讓。殺！全軍聽令，踏平郢都。玉情，楚將士放下手中兵器，歸盡大城。秦王有令，爾等文武百官歸順大臣，投誠錄用，不求收押。寡人奏明，處決楚王太子2人。南方大定，楚國覆滅。殺！頭！齊國敢欺寡人！大膽狂徒，竟敢行刺孤王！攞下！齊國敢欺寡人！王翦，隨我出征，攻滅齊國。那齊國軍是反腐無藏嘅小人。明日大軍於城陽宮殿外集合。王翦，傳寡人令，大軍集結，末將領命。
加級行軍出函曲關，往洛陽渡侯登船，直到齊國都督凌參遵命。大軍即刻登船，目標靈芝。王翦滅六國，一統天下，在此一舉。末將願效死力。王翦，此役只許勝，不許敗。末將領命。我大秦将士们，前方就是齐国地界了。全軍壓上，今日必滅齊軍。全軍出擊，放箭！全軍聽令，火攻，放箭！放箭，火攻！放箭，火攻！聽我號令！放箭！全軍聽令，踏平靈芝渡口。全軍聽令，踏平靈芝。傳我命令，全軍集營，圍死臨砧。全軍聽令，安營紮寨，圍死臨芝。齊氣數已盡，今日便是靈芝城破之時。傳令下去，就營嚴陣以待。末將遵命。王翦，明日午時，踏平靈芝。王翦，好事已到，集合兵馬，攻打靈芝。全軍聽令，攻城！全軍聽令，踏平靈州。众将士，随我杀！众将士，隨我殺！全軍聽令，踏平此城，火攻，萬箭齊發。殺！眾將士，隨我殺！全軍聽令，踏平此城。全軍聽令，殺！開城！王翦，命你統守前軍，生前齊王與齊太子。莫將領命。齊國自詹子雅至今數百年，經過傳臣獨大謀權篡位。呢種小人，早上也死不足小人，靠謀權篡位，田氏代期。寡人不理佔誤機會，還是要寡人幫你。
呢種小人，請君聽令，我嗰個啦。王檢聽令，六局已滅，寡人還天下百姓一個太平，數百年嘅縱亂就此終結，班師回朝。齊已滅，天下為一。天下就在腳下。末將願為大王效死。天下盡在掌握之中。大王，咸陽城已在望。大王萬歲，娘娘千歲。眾卿隨朕揚威天下。明史皇帝率八關出巡，威加海內四海邊服。泰山之巔，四海雲一，大成萬世之基，始於今日。秦王政，掃六斛，定於一，乃登封泰山，以告太平。勤數六合，四海貴一，今上登封泰山，祭告天地，受命於天，既壽榮昌。